大家好，我是台湾癌症基金会的营养师许佳云。康复后我们要如何避免癌症复发的机会呢？其中一个就是减少酒精的摄取。那酒精呢被列为第一级的致癌物，摄取酒精的话可能容易导致头痛啊、心悸、恶心、呕吐，甚至宿醉，或者是说提高心血管疾病发生的风险。那酒精导致癌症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会破坏细胞，影响荷尔蒙的分泌，甚至是在体内产生致癌的物质。喝酒提高罹癌的风险，主要与口咽癌、喉癌、食道癌、肝癌、大肠癌、直肠癌、女性乳癌。那即便是少量的饮酒，得到癌症的机会为不喝酒的 1.26 倍，过量饮酒甚至可以高达 5.13 倍哦。近年来发现，适量饮酒具保护作用的证据力越来越薄弱。过去认为少量饮酒具有对心脏有保护的观念，现在已经不适用了，所以我们应该避免饮酒而导致癌症复发的机会增加。如果还有营养相关的问题，台湾癌症基金会有提供专业的营养咨询服务，欢迎来电洽询或者是上我们的官网了解详情哦。